次哦。不过主持人要完成任务之后才能吃得到哦。里面有几只鳄鱼？这边大概是100多只。哦，这里有100多只。各位观众，哎呦，他咬出这个棍子了啦！他把棍子咬断了啦！开什么玩笑？来，他现在被抓在旁边了。哎，我帮你们看着鳄鱼，你们快一点，快一点。等下去外面再聊这些东西，可以慢慢讲，在外面讲。声音好立体哦。第一题，他自己开的，他自己开门呢。哇塞，好像印第安人，有没有这样？我只能说，我们主持人很伟大。而这集的特别来宾有小林志玲称号的名模，哎呦，算你衰了！现场尖叫连连，到底是什么样可怕的任务？错过了这集，可惜哦。它可以坐在它上面吗？都是绿的，就在这里了啦。这趟要出走的地方就是马来西亚沙劳越州的首都古晋，不认识是吧？告诉你，它可是有亚洲版亚马逊的美名哦。因为这里一半以上的国土都是雨林。想到热带雨林探险吗？不用飞20-30个小时到南美洲，只要飞5个小时，花1/10的旅费就可以到古晋圆梦喽。这次小钟和武兄不只要深入雨林、上山下海，收集人间最美净土，还要接受制作单位精心安排的热血任务，捕捉野生隐藏在雨林里的奇珍异兽，保证比动物星球还精彩，比 Discovery 还刺激哦！任务完成后还有奖赏，古晋特色美食通通来，来古晋这样吃最精彩。看完这集，让你知道古晋有多好玩呐！耶！哇，太开心了！我想这一趟去马来西亚最开心的是什么？我们做低成本航空，重点是呢，我们今天要转机，转到古晋。啊，贴心的服务就是我们不用另外再提领行李，也不用再出境之后再到柜台去办，所以他会直接就帮我们送到古晋。没错，各位小资男、小资女注意了，到古晋玩有低成本航空可以搭哦，让你在出发前就可以省很大。这次选择的这家低成本航空还提供了 Fly Through 快速衔接的服务，也就是行李直接挂到目的地，免出关，可以快速过境的贴心服务。到了吉隆坡第2国际机场，就可以直接前往下个登机门，等转往古晋的班机，超方便的。你们还在等什么？赶快去排队 check in 啊！哎，等一下，小东哥好像遇到熟人了哎。可彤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跟可彤真的很有缘分。上次我去那个垦丁出外景，也遇到他。所以你们今天也上去工作？我们今天要去。该不会又是爱玩客吧？我们是爱玩客。遇到你2次了。2次，我跟你讲。第3次是不是要换主持？我也是要去马来西亚，可是我是要去很酷的地方。很酷，我跟你讲，我们爱玩客去的地方都很酷啊。对啊，哪里？哪里？我是要去雨林哎。他要去马来西亚背雨林啊。对，那个地方在古晋。古晋。你们，我们也是要去古晋。哎呦，这也太巧了吧！才刚爬完喜马拉雅山的健康名模林可彤，居然也要去古晋哎，可见这地方确实是小资女的魅力新欢。你们2个软脚虾，赶快扒住它，结伴同行啊！看来哦，这次钟大叔选择了高 CP 值的低成本航空，哎呦，真的是给他选对了啦！我跟你讲一个 information。你上飞机的话，虽然这个低成本很舒服啊，但是你要点餐那个钱要另外付费。哦，没错。对呀，所以说呢，为了怕自己饿呢，我跟你讲，傻都饿不死，我要研究。只要在订机票的时候先预约餐点，就可以打8折。可以打8折哦。但套餐呢，比一杯星巴克还要便宜。哈哈，小钟，你踢到铁板了吧？赶快改掉老掉牙的观念。低成本航空提倡的是使用者付费的观念，需要用才购买，可以省下不少旅费哦。
好啦，手续办一办，马